爹，你买这几头牛咋枪毛枪刺的啊？而且还蔫头巴脑的。要不蔫头大脑，枪毛枪刺的，能省两千多块钱？老能算计了，别他妈瞎掰了。我是胡勒了吗？我要瞎说实话。去你的！爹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就为省钱也不能买这样的牛啊！你瞅那牛，那个是不是有病啊？不是枪毛枪吃就有病啊？鸡毛掸子枪毛枪吃的。 你啥时候看他有病？不是爹，你瞅那个牛比其他牛都瘦，他没病能这样吗？牛瘦就有病啊？赶不上收不收？你啥时候看他感冒过？牛瘦，产奶就行呗。你看你，啥牛不产奶呀？你咋一说话就抬杠呢？我不是抬杠，你是总在鸡蛋里头挑骨头。 抠劲儿，我还不清楚啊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这奶牛经常卧在地上，奶头子容易感染细菌。这头三把奶必须得挤出去才能保证奶源健康。可你给我装什么糊涂啊？就这三把奶，你能挣多少钱？秀妍，咱村这么多人，你咋净跟我一个人较劲儿呢？我咋是跟你一个人较劲呢？我是捡一元，这里所有的事情我都一碗水端平。端平？我可告诉你啊，小山家新买的牛。 有两头可能有病，你跟你未来老公公也敢这么较真儿？别说是我未来老公公，就是我亲爹，我也得公事公办。吹吧，十里八村谁不了你大舅子？你得罪他，村儿都待不了。只要我自己两脚站得住，谁我都不。 买金溜子？啊，我从小就喜欢这玩意儿。咱们结婚那时候，你们家穷，别说买金溜子了，连头双新被还是你上你大姐他们家借来的。现在有钱了，我也得款式款式了。我说你那不分瓣的猪爪子咋那么金贵呢？
买一个不够，还买俩呀？你干脆买个金片子，不手包上得了呗。有俩钱不都咋嘚瑟？老东西，知道个啥呀？这个是给我自个儿的，这个是给儿媳妇的。不，你真要娶那个奶站站长张秀妍呢？ 那秀妍和咱们家小山子都相处快2年多了，秀妍他妈也跟我说两三回了。你说俩孩子这事儿就这么撂着，你说这成啥事儿啊？哎，我寻思着挑个好日子，把他们俩这亲事给定下来。那你说，那你给人家姑娘不得送点定亲礼物啊？你呀，你呀，养孩子不得猫干。那儿子说媳妇是大事儿。 能王筐就着菜吗？本来我就烦我孙悟空，别来个猴在我面前耍金箍了棒。说，说，说，啥事儿？大惊小怪的？咱家那两头牵毛牵刺的奶牛，趴下来，趴下呗！一大早上走20多里地，连我这腿都酸了，它能不累挺吗？ 那别的牛咋不累挺呢？我刚才给那些牛喂草去，完了别牛都吃，就那两头牛不吃，那它是不饿，饿了它就大口呛。说，那小山说一会儿那检疫站来检疫来，啊，检查出毛病咋整啊？那小山的对象张秀妍，那是办啥事老认真了？不，他认真咋的？啊，他还敢在我面前无缝下蛆啊？你咬草嗑迷子去得了。 别跟他瞎掺和，干啥干啥！那还不走呢你？是不是你媳妇儿？我还得看你表现呢。哎，你们家奶牛要出现了质量问题，那我可不嫁给你啊！亲爱的首长，请你放心，小山子保证牛奶的质量。 哎呀！哎呀！像老猴子似的，你搁这干啥呢？这不一会儿奶站的人来检查咱们家新买的牛吗？要来检查，谁来呀？奶站站长张秀妍，那属于穆桂英的，阵阵少不下。那不是咱没过门的儿媳妇吗？她要是来检查呀。 咋的也不能鸡蛋里挑骨头，让你这未来的老公公下不了台吧？你看哪儿去？那丫头贼认真，别说是咱们家，就是她亲爹养的奶牛有啥事儿，她也不放过，她还管你什么老公公、小公公。叔，婶儿，爹，秀妍和大舅来看你来了。婶儿，秀妍。 快到屋歇会儿啊，一会儿婶儿给你包饺子吃。真的，我最爱吃婶儿包的饺子了。等我检查完牛，我帮你去包啊。哎，秀妍来检查你买的奶牛，只不过是走走形式。你这当老公公的可要随和点，别总拉了你张驴脸。老娘们家家的少跟你插杠，这没你事儿。切。 看样子，我来你是不太欢迎的，啊？真让你说对了，谁来我都欢迎，就是不欢迎你们畜牧站。一看见你们呢，我就不翻别人了。哎呦，我们咋把你得罪这么伤心呢？啊？咋不伤心呢？前年我买了5头牛，你们畜牧站的那个刘大药包来给我检查，愣说我那头牛是这个炎那个症。 给我开一土篮子中草药，花了1000多块钱。后来我那头牛光光放俩屁，它好了。他说啥？伤水。叔，就是因为这个，我们已经把它给撤了。现在啊，是我大舅当畜牧站站长。和尚是换了，庙还是那庙啊？是不是还念那本老经啊？你是叫耗子咬一口啊？见老猫也害怕。你就是那大耗子吧？切，别妈嗦了，都没毛了。 走，哎，这头牛这牙咋这么黄呢？它没刷牙。
要用牙刷刷刷，比你那大黄牙还白呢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啊，说话那么冲干啥呀？是不是一出生就让老牛河给撞个大跟头？哪儿啊？那接生婆一听说大橛子要临产，吓得都没敢来，怕大橛子绷着的。我说说话这么冲呢，原来在娘肚子里就吃枪药了。大叔，这两头牛好像有病，得抽血彻底化验一下。你们畜牧站一来，非要挑点毛病不可。不是，爹，你没准这两头牛真有病，咱就按秀媛说的，给拉到畜牧站抽个血、化个验啥的啊。这哪是抽牛血呀，这是畜牧站要抽我的血。哎，黄皮子，哎，黄皮子，听说牛大巨他们家又买回七头奶牛，那个秀媛去检查。抽血化验，被牛大橛子一顿帮不上话给塞回去了。这样能同意吗？看样子，这大橛子和没过门媳妇啊，约好戏唱了。儿媳妇窦公公，看看谁真有本事。我瞅着那两头牛也不大带劲，要不得，那你把它退回去吧。我往哪退呀？那卖牛的是外地人，收完钱爬了屁股就走了，我找哪个爹去？那你说咋办？保证完成张站长的指示。你咋那么酸呢？拿着。哎。哎，你咋对我那么忠诚呢？秀媛，我一辈子都对你忠诚。非常专一，如果有一天那只公的没了，那只母的就宁可守一辈子的寡，永远都不再找。那要是别的公鹤勾引他呢？就是下辈子都不可能。秀妍，那我就当那只母鹤。你当母鹤干什么？看看，我看你就像那只长脖老等。我告诉你啊，他为了吃一条鱼，就那一个姿势能在那站三天三夜，多可爱。哎，我说你怎么笑起来那么难看呢？啊，你咋就会笑呢？想什么呢？秀妍，我就想像那两只鹤，这辈子不跟你分开，下辈子也不。秀妍，从现在开始，这两头牛归你管，单招饲养，多加点精料。你净整那隔路的事儿了。那他们要抽血化验，你就让他们抽呗。你说呀，你把这两头牛藏在这儿，干啥呀？你知道个屁！现在这两头牛，你让他抽血化验，那大脑袋跟那个刘大药包子一样，他就得说这牛这有病那有病，给你开大药方子祸害他。那你想把这两头牛藏到啥时候？这牛啊，这牛是苦夏，是吧？你看夏天没伺候好，欠膘，到我这儿不出俩月，保证让它滚瓜溜圆。
那时候我再给他牵出去让他们检查，这两头牛啥毛没有，是吧？那大脑袋他连个屁他都放不出来。我让他撑我，好重了。这儿都要睡了，哎呀，你睡那么早干啥呀？啊！你说什么？你爹把那两头牛藏到后仓去了？嘘，你小点声。我爸不仅把牛藏在后仓，还不让我妈跟我说，就是怕你知道。我跟你说啊。上边为了防止牛奶质量有问题，那可是要求的非常严格，从养牛到检疫，从产奶到送奶，那都是层层把关的。你家那两头牛要真是有病的话，那挤出来的奶就有病原性污染，坚决不能收。要不你们就强行检查。那就更不行了，就你爹那个倔脾气，要是强行检查的话，他还不炸了庙了，矛盾更大。那怎么办啊？要不然的话，这样吧，明天啊，把你爸灌醉了，咱俩就偷偷的。是人哈，不是你干啥来了？我找他婶儿唠点女人的嗑，跟你没关系。这要不是什么好事儿。哟，他二嫂，你可是稀客，今儿咋有功夫上我们家来了？没啥事儿，我给老母猪买药，路过你家门口。我顺便来问问那谁秀妍和小山的婚事定下来没有啊？快了，快了！你看，这是我给秀妍买的大金溜子，你瞅瞅，这家分量挺重的呢，18克的呢。哎呀，4个9，你快拿来吧。哎呀，你我能要咋的呀？哎呀，哎，你拿点啥药啊？你说我们家老母猪，你说咋的了？就是不打圈子。完，我就到畜牧站找完大脑袋，大脑就给我拿这瓶药，叫什么催情剂。哎呀，就是老爷们用那种药，这玩意儿拌到猪食里头成好使了。要不得给你家大舅爷整点吃吃。去你的吧，那给猪吃的药给人吃能好使吗？人大脑袋都说了，人和牲口都是几岁动物，都能吃中药，你就看你药量大小的事儿了。啊，对了，我们家老母猪还半年没打圈子了，那我留点儿。行啊。但是你要是给大倔子吃，你可得少吃啊！你要给他吃多这玩意儿，去你吧！你给你们家老头子吃了吧？要你咋知道呢？我们家老头子吃多少，他也不找我喽。
今天晚上你就好好睡一觉吧，最好一觉就睡到天亮，天上打雷你也别醒。啥？加尿了？不多，就三片。就我爹那脾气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不往他酒里下安眠药，他能让咱把牛牵出来抽血化验吗？对吗？那你也不能往他酒里下药啊！你咋那么坏、啊？我呢，都是为了牛奶的质量。和你。我说小山子这么晚干啥去了？虎了吧登的，他斗不过人家秀妍。这么晚是不玩心情去了？行了啊，人家那可是正经孩子，你说当老公公的咋说话呢？那是。行了，少喝点啊，我告诉你，酒好辣的，有啥喝头？秀妍，好了没有啊？我说老婆子，今天我咋看你咋觉得你带劲呢？在我眼睛里边，全世界的老娘们数你长得最漂亮。今天这点小酒把你拱的，你50多岁的老头子了，歇歇马道。谁歇歇马道？50岁咋？咱也不是老驴老马，就不行有点感情啊？人都说30无狼，40无虎，50无豹呢。哎呀妈呀，你滚一边去你！歇歇拉倒。哎，咋样了？秀妍，你得快点，一会儿我妈过来喂牛，看见咱俩咋整啊？今儿个咋还精神了呢？你说呀，你没吃二嫂送的那发情药吧？啊？秀妍，今天我爹又喝酒又吃安眠药的，肯定睡得跟小猪似的。得小心你妈，万一你妈醒了怎么办？对呀，哎，你解那个溜，我就解个牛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天不早了，来，把被盖上，好好睡觉啊！啊，我一点不困，我能睡着觉。来，快溜来，你陪我爬一会儿啊！来，咱俩躺一会儿，快溜来。你能不能不洗脚？快溜来，你干啥呢？快溜！今儿好好睡觉，睡觉。狗咬什么玩意儿？挺有动静。别追了啊！把那偷牛贼吓跑了就得了。我说，这偷牛贼是惯犯开的，你看，惯犯，你牛蹄子给我包上来，我把这牛嘴给我捂上来，看来他挺专业的。那今晚上啊，还多亏那瓶酒呢，要不然你每天你早就糊猪头了你。我你是不是给我下药了你？我咋那么邪呵呵呢？你还给你下药？水路跑得快，非让你爹那个火棍子给抡倒不可。是。哎呀，吓死我！我爹要抓着咱俩，我倒没啥事儿。你说你一个没过门的媳妇儿可咋整啊？再说，要让咱村里人知道你跑俺家偷牛去，非让他们笑掉大牙不可，你信不？谁是你家媳妇儿？我不就想把那两头牛
偷偷拉出来，抽血化验一下，再神不知鬼不觉的给送回去，不就避免跟你爹正面冲突了吗？是。哎，你不是保证说你爹今晚会睡得死死的吗？是啊，我往他酒里掺了几片安眠药，我怕他醒，特意多加了几片，没想到他更精神了。行了行了，你先把我送岸上去。哎哎哎，然后你赶紧回去啊。哎，对了，啊，给你爹买点东西带回去。哎呀，放心吧。你说我就纳了闷了，你说这偷牛贼放好牛他不偷，那偏偏偷那两头奶牛，强貌强吃的，图一个啥呢？我也奇怪呢，这偷牛贼是不是缺心眼儿啊？哎，小山子呢？爹，你找我呀？你上哪儿去了？这那不那啥吗？秀妍知道你愿意吃牛蹄筋儿，特意让我从饭店给你买两斤，这不，给你带回来了，你尝尝。你看秀妍对你多好啊，你那么对待人家，人家也不介意，还对你这个老公这么好呢。妈，这不算啥，那秀妍老夸我爹，那说我爹办事儿那老实在了，心眼还好，说全村人没一个不服我爹的，还说过一阵给我爹送好礼物呢。尿盆子镶金边，嘴儿好，听见没有，老头子呀？啊，你说秀妍对你多好啊，这样的儿媳妇儿你上哪儿找去？后天呢，我就定下来，咱们把亲戚会了，明天你就到集上去把那脚给我办回来，啊？我说你这鱼多少钱一斤呢？哎，大爷放心吧，肯定便宜。你看看吧，都多新鲜。你看，我说再便宜你也不能白给我吧？大爷，那我白给你，你老还能要啊？我说要哪个？你这呢？那个办喜事买什么鱼好？哎呀，这可老讲究了。你像现在要是孩子升学吧，就都买鲤鱼。咱不有那句老话吗？叫鲤鱼跳龙门。你要是说媳妇生孩子吧，就得买胖头。您说吃完以后生出的孩子都白白胖胖的，老招人稀罕了。再一个就是，要是给儿子娶媳妇儿，买草根，让别人家的花草在咱家落地生根。大爷，你看你要点啥？那你这呢？你给我买个大草根吧。26.5，我收你老25。来，拿着。慢点啊。6袋是吧？6袋。行，走吧，注意安全啊！来，刘大宝。秀妍呢？3袋。秀妍，秀妍，秀妍啊！这都啥时候了，你咋还不回家呢？咋了，二嫂？你忘今天啥日子了？赶快回家打扮打扮呢。你不说我都给忘了。一寻你就忘了。你一会儿去吧。哎呀，你们两家会亲家，我这老头忙的能不去吗？那你帮我把这发了啊。哎，好嘞，你快去吧。哎，走两去。好嘞，好好打扮打扮啊，让老牛人一看你就扒着嘴。我可烦他倔子那一出，一说话跟吃了枪药似的。这要是不看在小山他忠厚老实，对你一心一意的份上，这门亲事我是绝对不会答应。他人就那样，心眼不坏。可也是哈、啊。嫁给小山也不是嫁给他的。既然咱们答应了今天去他老牛家会亲家，今天就是个大喜的日子。你那老公公是个倔巴头，你对他说话和气点。妈，别唠叨了，行不行？哎，你大舅子还不来呢？哎，来了。你又从后园子钻进来的。舅，快快快，进屋。好了。开学用具带了吗？对，我看看。今天这出戏全靠你了。放心，孩子，今天咱爷俩好好演一出双簧。
你们爷俩鼓起啥事儿呢？妈，要不赶紧回去拾掇拾掇，一会儿来不及了。快去！哎呀，快点，快点，来来来，快点儿，快去！哎呀，知道了。亲家母啊，今儿个是俩孩子定亲，你要是有啥意见呢，就说两句吧。只要两个孩子好，我姑娘嫁过来不受气就行，别个啥说的也没有。你看亲家母真是个慷慨人。秀妍，今儿个你和小山子的大喜日子，这个呀是我和你叔的一点心思，嗯，拿着吧。谢谢叔婶。来来，我说亲家，这彩礼一过，两个孩子的亲事儿可就……大舅，少喝点啊。舅啊，你是不是得活动一下？要不然坐时间长，你那腿又得肿。对对对对，看着没有，还是我外甥女儿心疼我呀！啊，哎，亲家，我想方便方便回来再喝，行不行？去，咋的了，亲家呀？憋不住了，你可别尿裤子，快去吧。哎，你们家厕所在哪儿？啊，大舅，嗯，我领你去。哎呀，好好好，哎，来来来，来来来。大舅，快点快点，喝喝，来来来来，亲家母来，喝大神，来来吃吃吃，来来，这人吃吃吃肉了。哎，大脑袋上厕所怎么这么长时间没回来？是不是掉茅坑了？我看看。哎，大叔，你看今天是咱们两家亲戚团聚，我也不知道该送你点什么好，我就到礼品店给你买了头金牛。啊？你看。哎呦哎呦哎呀！人家说农户养奶牛，年年大丰收，大牛见小牛，三年五个头。您老人家养牛这么兢兢业业的，不出三年五载，保证是金牛满圈，福气盈门。您就是咱们村的养牛大户、产奶大户。好好，山子，帮帮忙帮忙，那咋能整不准呢？这呢？哎呀，王健，听话，大舅你快点。哎，大叔，我还给您带了一本《牛马经》，您看看。这里边啊，全是养牛的经验，还有治病良方。希望您以后啊，不仅要多养牛，还要养好牛、产好奶，保证奶源的纯洁性，给广大用户啊送上健康的奶。好，呵呵，这我能用上。哎呀，哎，大舅，咋的了？问我，问我，大妈的，那个，你叫你，哎呀，来来来来，喝喝喝，来来，你喝吧。我特地从城里给您买了两瓶牛黄酒，人家说老人喝了牛黄酒，大病小病都没有。等我出去，我回来再说啊。哎，大叔，你尝一口嘛，这牛黄酒，人家说味道特好。等回来再说，回来再说啊。哎哎，不是我鞋呢？我鞋呢？你这你妈！我鞋呢？老婆子。嗯，干啥呢？你往哪儿扎呢，大舅？你快点的！那脑袋呀，我说那个毛茬不对劲儿，你这快点！哎，哎，我鞋呢？我鞋在哪儿呢？啊？哎，咋就没了呢？这谁驴蹄子啊？叫狗叼去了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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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！这叫狗叼去，还叫你叼去呢？那你问那条狗去吧，他能告诉你。李寿义，快快快，到了山了，给，快来。各位老亲少友，大伙静一静，我先说两句。不是，你咋才来呢？你看，本身我也不会喝酒，我在外屋地帮忙忙活。按照咱们向海村的俗规，两家亲戚碰面这就换盅。
接下来就得由秀妍和小山给大伙敬酒了。先从谁开始呢？哎，小山呢？小山上哪去了？给我取药去了。我吧，一喝酒就得吃点管胃酸的药，不的呢就烧心。啊，那我个人先敬大叔和大婶一杯吧。对，你让秀妍先敬酒，我还到外边地忙活去啊。你们就慢慢喝。对对对，秀妍，你先把酒杯撂。秀妍呢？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们老牛家没过门的儿媳妇。我们老牛家没出一过什么大人物，可是，在我们向海村也是正经人家。你是我们村养牛协会推荐的奶站站长，又是检疫员，又懂得养牛。等你过门以后啊，咱们爷儿几个是齐心协力，把这个奶牛养好，把咱们家的日子过得这红红火火。叔啊，在养牛方面你比我有经验，我那都是些书本上的知识，我得向您学习。哎，学不学习的我不在乎，以后啊你别再横挑鼻子竖挑眼那就行了。行，大叔，以后啊咱家有什么事儿啊我跟您商量着来，但是对奶牛的检疫和牛奶质量那我还非得认真不可。不，你说这个意思就是咱们家有点什么事儿你不能抬抬手让过去呗。叔啊，那牛奶的检疫非常重要，那关系到老百姓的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，如果我对疫情高抬手还不是对老百姓下毒手啊。对，秀妍，不是你这是有那么严重吗？叔，您想想啊，咱家有那么多头牛，那一天产那么多奶，哦，那如果奶牛生了病，那牛奶质量有问题，老百姓喝了还不生病啊？那如果我一马二胡的过去了，那还不是对老百姓下毒手啊？秀妍，我说秀妍呐，你这是拿话敲的我呀？不就是因为我们家那两头奶牛没让你抽血化验吗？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大舅啊，哎，药给你拿来了。哎，好好好，哎。嗯，来来来，叔啊，咱不说这事儿了，咱先把酒喝了啊。对对，大舅，停！今天你不给我说明白了，这酒我不喝。秀妍，你咋人语不懂呢？张秀妍，你给我说说，我们家那几头牛有什么病？有些事儿吧，你还真别太较真儿了。真要是把实情说出来，我怕你受不了。大脑袋，你给我咬草嗑蜜就得了，我们家的事你少掺和。笑话，我是镇上畜牧站站长，镇里谁家牛有毛病，我都得必须掺和。那你说，我们家那些牛，哪个有病？你圈里那五头牛，没病。可你藏起来的那两头牛有病。大舅，那两头牛有啥病？经过化验，你藏起来的那两头牛得的是畜同血症，还相当严重，要害死人呐。哎呀，原来你是背着上我们仓房看牛去了。干啥呀，爹？那是我干的。小兔崽子，我想你！你们心里……爹，爹会亲的，爹会亲戚的，你干啥呀？会什么亲戚？他妈找老道会亲戚这个！你生啥呀？亲家母，亲家，亲家，哎，亲家母，亲家母，亲家，亲家，亲家。你们可别见怪呀！啊，你那老东西喝酒喝多了。婶儿，我舅舅也喝多了。行了，酒喝人肚子去了，喝狗肚子去了。舅，你别再说。亲家，亲家母，亲家母，秀妍，秀妍，老不死的你，你都多大岁数了你呀？啊！
你那臭脾气，你就不能改改你呀、啊？你一说话像吃枪药了似的，你今天这么大个喜庆的事儿，都让你给搞砸了，你。你光说我发脾气，他们一老一小的整我，让我下不来台。下不来台？你说那大脑袋他酒喝多了，你再这么一呛他，他那酒劲儿就上来了。你说那亲戚礼道的，你抵着个啥呀你呀、啊？哎呀，爹，你瞅瞅，你瞅瞅，我真不是说，你说你挺大岁数，那要在儿媳妇面前吼吼的，你丢不丢人呐？你他妈还有脸说我呢？你不叫你和张云岩偷牛，能有今儿这事儿吗？偷什么牛啊？不偷牛能抽血吗？不抽血能知道你牛得秃头血症了吗？什么秃头血症？明明是他妈的怕媳妇挣的。你行了，你别一杯里你就动不把抄了。哎呀哈，你他妈还敢跟我顶嘴？我这小子干啥呀？你爱丧命咋的了？你还敢顶我？咋的了这六啊？哎呀！哎呀！大小也算是个兽医站的站长，在镇子上也是个有头有脸的人。他病牛的事儿就不会以后再说了，不得在这个节骨眼上让他下白台。哎呀，我呀，今天也是喝高了，话赶话，这嘴巴子吧，他也没把门的了。那你说不过这大倔子也太过分了啊！今天咱们回亲家，他也太尿性了啊！他怎么能当秀恩的面逼不逼得脸不脸的呢？他太不拿咱们娘家钱当盘菜了。舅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牛大叔就是那脾气，犯起倔来啊，天王老子都不怕。多喝几口，解解酒。再来一下子。说，说，那两头奶牛的奶咋整啊？卖给收酸奶的，那不坑人吗？你不说话能拿你当哑巴卖了啊？小山子，干啥呀？这个把牛奶驮到镇上去，卖给李老四。啥？爹，人养牛协会可有规定，这牛奶不能卖给收酸奶的。牛奶不卖，留着喂狗啊！你看你，你快去吧！你要不去，我叔又该瞪眼珠子了。那个戒指给人了，剩下这个就不知道咋嘚瑟。早晚你得嘚瑟丢了。怕丢了，我自个儿带上。爹，我回来了。都放个屁的功夫，你咋就回来了呢？不是那啥，王老三现在不收散奶了。啥？他不收散奶了？他要上咱们家干啥了？我爹，我去看看去啊！你发啥劲呢？坐。聂小山，聂小山，你出来！啊，雪莲，干啥呀？聂小山，你真行啊！奶站不收你们家病牛的牛奶，你就把那牛奶卖给收散奶的。
你还是不是养牛协会成员了？没，我就驮着牛奶路。行了，别解释了。我告诉你啊，协议上规定的清清楚楚的，咱们向海村的牛奶它不能卖给收散奶的。你咋还那么干呢？我这牛奶是我让他卖的，有话跟我说。爹，大叔，跟您说更好。你也知道，咱们协会有公约，那牛奶不能卖给收散奶的。是，张秀妍，你权力太大了，你管三尺门里，你还管三尺门外呢？我们家牛奶往哪卖你也管呢？牛大叔，你老人家话可不能这么说啊！你们家那两头奶牛它就是有病，那有病的牛奶就是不能往外卖。啊，你说不能往外卖就不能往外卖啊？不是我说的，是养牛协会的规定。好，好，我们家的牛有病，我们家的奶有毒，我们家的臭牛奶，别熏了你这个站长。爹，你这是干啥呀？软骨头，你给我回来！主人，主人，主人，你站住！主人，你听我跟你解释。解释什么呀？越描越黑。啥越描越黑呀？那牛奶我压根就没去卖。那是因为政府规定不许收散奶，不然你不早卖了。你看你这个人，从来你老说别人的不对，你就从来不想想你自己的不对。昨天回亲家，你就不应该跟我爹说那些事儿。我说啥了？我说你家牛没病啊，我说你家的病牛就应该产奶啊，你家病牛产的奶就应该往外卖啊。干啥呀？啊？你咋得理就不让人呢？你也太过分了吧！我得理不让人啊！我得理不让人，你别理我呀！小心我这根刺儿扎着你！我离开你，我就活不了了！你离开我，就是活不了。谁呀？你说呀，往哪儿扔啊？咋又发倔了呢？就为了那么几句话，你就把那牛奶泼到人家孩子身上啊？你那是泼谁呀？你说呀，啊，你也不怕让人笑话？爹，你说你干啥呀？这是啊？人秀妍没说啥过分的话吧？人就说那牛奶不能散着卖，你说你这是干啥呀？行了行了，都是我的错，他张秀妍都对。他一点不是没有，他说话温柔，他对他好，他英雄，他是你好媳妇，行了吧？我看人家秀妍也没啥不对的，人家是奶站站长，又是检疫员，那咱们家那牛有病，人家不给打防疫标识，那是按规矩办事儿，那你挑啥理呀？爹啊，你就是不讲理，你就是不讲理。你回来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和张秀妍的事儿就算黄了。啥？你要是再敢再找他，我打断你的腿！我早就说过，那个老倔子是头驴，这还没过门呢，他就跟个黑脸风似的。这要是过了门，还得受他的气呀。妈，他那人就那样。犯起牛脾气来，跟打雷似的，过去就好了。你能忍受我管不着，我可不受他的。那你想咋地啊？天下好人家有的是，
你非得找个驴公公啊？我说你张秀媛嫁不出去了咋办？妈，你还是自己好好想想吧。要不就分出来跟小山自己过。他要是不跟他爸分家呀，咱就不进他家的门。我是奶站站长，养牛协会的检疫员，我能不对国家负责，对广大用户负责吗？牛大叔，你为什么就不理解我呀？秀妍呢？秀妍呢？是不是牛大舅用牛奶泼你了？不是，是我自己不小心把牛奶桶踢翻了，溅了自己一身。别折了，牛大倔子怪你去找牛小山，一生气泼了你可深。你说这老东西也太不像话了。他这样对你，我们找他去。走，走，我们找。哎哎，不许去，不许去，都不许去啊！牛大叔没拿牛奶泼我，他对我挺好的。不是他这样对待你，你咋还能向着他呢？我不是向着他。不管咋说，他也是我未来的公公啊。要因为这么点事儿把矛盾闹大了，我以后咋进他家门啊？你呀，哎，小山啊，个人搁这生啥撅尾巴气呢？没生气啊。哎，我听说你跟秀妍吵架了。不是，不是，你咋知道的呢？咱们村子哪家猫起秧子狗起群子我都知道，你别说你这点破事儿啊。我跟你说小山啊，你别不识抬举，秀妍这姑娘在咱们向海乡十里八村大白天打灯笼你都没处找去。哎，你要再这样对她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就给她找人家，最差也得找个县里干部。哎，别的呀二嫂，你去小山。你要是懂事的吧，你劝劝你爹，别当老江种了，赶快把病牛处理了。你呀，也给秀妍赔礼道歉啊。两天之内，你要不给他赔礼道歉，秀妍这只金凤凰，我将它飞了。
喂，你干啥呢？啊，爹，我上个便所。小黑子，说，说，从现在开始，你给我看着小山子，坚决不让他跟张秀妍见面。那他非去咋整啊？给他拽回来。那他拽我，他抠我咋整啊？他抠你，我踢他。我告诉你，你看不住他。我扣你工钱。站！干啥呀？你干啥去？我那个上便所。便所在那边。哎呀，我知道，我不去那个，我上奶站那便所。奶站便所，那你更不能去了。咋的？你不能去。你不在这，你干啥呀？问你爹去。再说一遍。问你爹去。我你哎，你再说一遍。问你爹去。哎呀，住手！他要跑。养了一头牛，不能卖牛奶，干伺候，不行，我得想点招。这咋卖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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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吓死我了！你，姐。我来给你报信儿来了。报啥信儿啊？我叔要到那个牛市上去卖病牛。卖病牛？啊？是牛小山让你来的吧？嗯，那他乡里乡下都疯了，不是，都快想疯了。他想自己来了的，完我叔把他看起来了，手机都没收了，完了他就让我来给你报信儿来了。我叔要到那兴隆镇上去卖那牛，啊！快想想办法啊，姐！你看我虽然啥也不懂，但我知道，那牛不能拉到那个市场去外卖，坑人呐！黑子，你说我咋感谢你？哼，不用谢。哟，你这脸咋了？你。也让小山给我抠了，来，给你吃点糖啊，拿着。哎呀，擦了啊！哎呀，这，你说我咋越看你越可爱呢？可爱，姐，我又不是小山，你咋摸我脸呢？你现在啊，比小山都可爱。真的？嗯。那我明天还给你报信儿。行，那我走了，姐啊。走了，慢点啊。哎，进来。舅。嗯。哟，秀妍呢？快看，醋桶血证的材料。这种醋桶血症病，我知道。不过这几年呢，很少发生。它都不是什么传染病，这个主要症状就是体质虚弱、四肢瘫软、喘气和这奶液都有一股酸臭味。省畜牧站的张站长看了咱们的检验报告，说，按照理论上讲，这病能治啊。轻的能治，除了给药以外呀。主要办法就是更换粗饲料和含碳水化合物较多的饲料，再注射葡萄糖。可是要是太严重了，就治不了了。舅，要是能治的话，你给治治呗。
我咋不想治啊？可你那个舅公公老怕我骗他钱，这牛不牵来我咋治啊？啊？我把牛买下来。买牛？啊？谁掏钱呢？我。你掏钱？啊。老舅。好好好好，我试试看，试试看。那我先走了啊。李寿一，李寿一来。素颜，你咋来了？你帮个忙呗。嗯。你帮我买一头牛。买牛？我这次想让你帮我买一头病牛。你买病牛？大叔，你也来卖牛啊？啊，这不是家里有点急事用钱吗？我寻思把牛卖了。大叔，我看这牛这呛毛呛刺的，是不是有病啊？他眼睛都刺目糊，肯定有病。你俩别邪乎打仗。我这牛啊，它是夏天没喂好，欠膘。你要是给点精草精料，不出俩月，保证滚瓜溜圆。它是。这是没喂好的事儿吗？我咋看这牛毛管发暗，这眼珠发黄，咋不像好牛呢？我说王老三，想买牛你就买，不想买牛，别在这崩闲坑。咱们都是在市面上混的人，买卖道上的事儿都明白吧？宁可在赌场上耍大牌，不能在买卖场上拆人台。怎么的？找不顺当啊？牛大哥，你看我这不就是。就是说说嘛，你咋还急棱子了呢？你大舅不可能卖病牛，乡里乡亲的。啊，牛大哥，我跟你说，这不管是啥样牛，在我眼里边那都是下堂锅的货，是不是？真的，我给你5500，咋样？我这是奶牛，正产奶呢，你也不能一口价。6000。我给你5600，六千，真的，我给你5700，六千，行了吧？大哥，这牛有病，你千万别买。有病？有病？他是倒腾的。哎，我说老牛大哥，你也太不像话了啊！你整个老破病牛，拿到市场来卖来了？病牛啊，病牛咱还买啥？哎哎，别，咱再商量商量，他。别走啊！你呢？商量商量啊！我说李寿爷，你跟我们家有仇啊，还是我抱你孩子下井了？啊？你怎么说我坏话呢？我这牛有病，我这牛有啥病？他有醋桶血症，大脑袋两个片子子儿，你就当圣旨了？啊？爷，赔我钱！把我买卖给我搅黄，你赔我钱！你就说，你别急眼，你别急眼呢。这牛我买行了吧？你买，我不卖你。就说，我给你6000，多少？6000，千头。行。我说李寿爷，不，你咋抬高价呢？啊？你刚才还说他这牛有病，那你咋抢着买呢？王老三，你买牛干啥？我买牛杀肉。你买牛杀肉？我买牛看着玩儿。那，牛叔，给我取钱去。我说你撅屁股在那干啥呢？他爹呀，你咋回来这么快呢？哎呦，他爹呀，你快点的吧，帮我找找吧，我那金溜子都不知道啥时候丢了。什么什么？金溜丢了，没了呢？你说呀，我讲你不好嘚瑟吗？你说儿子找对象还不知道城隍呢，你买的哪路金溜子呢？你再说了，你就给儿媳妇买一个也行，
我说你怎么还跟儿媳妇一样的买一个金溜子，我说你，哎呀，屎壳郎带花，你瞅的哪份美呢你？爹，在这儿干啥呢？你妈金溜丢了，你快来帮我找找。啥？金溜子没了？嗯，可不是咋的呢？我给牛添草，也不知道啥时候秃噜起来了。快点帮我找。行了，别找了，找不着算了。这金溜坐地儿就不应该是你的。对了，爹，那奶牛卖了吗？卖了。那卖多少钱啊？咱也支你一个金溜钱。六千。啊。哎，你说今儿这事儿快，咱家牛有病，他能买吗？是啊，你说呀啊。那犯的哪股子邪气呀、啊？舅怎么样？这牛能治好吗？哎呀，治治看吧。这牛啊，让大舅子给耽误了。要早牵了几天呢，我肯定能治好。叔，你快看看，这是那个病牛的奶，我这有点酸味儿。我说你那鼻子是感冒了还喘息了？哪酸呢？你该干啥干啥。爹，人大脑袋可说了，就这个牛要得了促通血症，那挤出牛奶就是有酸味儿。不，那大脑袋打喷嚏你就伤风啊？哪酸呢这是？看，你瞅瞅，你闻闻有没有酸味？我咋就不听那个邪呢？我喝一碗看看它能死不？哎，爹，你这倔劲咋又上来了？爹，哎呀，爹，哎呀，哎，爹，你瞅瞅它，它能死啊？那头牛卖了。可剩下这头牛留在家里，这也是个麻烦。哎，你说能不能送到兽医站呢？求求他那个秀媛他大舅好好说说，给咱们这牛好好治治呗。得，那个大脑袋更邪乎，他还不得给你开一花篓种草药啊？那你说咋办呢？哎。没事，当时你不听我解释，我就跟你发火了，伤你心了。我也不好，你当时也没听出个头绪来，就跟你发火。当时你不理我，我心里老难受了，真的，我都想好了，
你要是不理我，我这辈子谁也不娶了，我谁也不找了，我直接上庙，我当和尚去。瞧你那点出息，这么点事儿就要出家。天，来，披上。我不冷。哎呀，冷，来，披上吧。雪原，你说你都不理我了，那我活着还有啥意思啊？谁说我不理你了？这不来了吗？雪原。别上来了，你在上海船可翻了。翻了怎么了？那翻就翻了吧。小山啊，咱们得快点回去，要不然我回去晚了，我妈得说我。那晚了，我爹还说我呢。哎，听说你爸要卖另一头牛。啊。就我爹那脾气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那认准了一个死理儿，死拉锯，我拿他真没辙了。我妈都上老火了。你妈上啥火？你不知道，这人一点背，喝凉水都塞牙。我爹让我妈单独喂那两头病牛，我妈一不小心把戒指丢牛槽子里了。啊，找着没？上哪儿找去啊？兴许就丢牛槽子里了，叫奶牛吃草给吃肚子里去了。你说啥？金戒指让牛吞肚子里去了？秀妍，嗯，我冷。哦，毛衣干了，快穿上。爹啊，你说你也是。你就别喝呗，你说你老逞啥能啊？哎呀，有啥了不起？不就闹点路子吗？我说，你还上那这花那钱干啥呀？上医院呢？哎呀，花点就花点吧。不行，不你下来，这下来。哎呀，我不累，你啥也不累，我下来。我真不累，你还不累？我这我上厕所，我不急了，我啊，你要上厕所啊？我上厕所，我上厕。妈，妈，妈。老牛家给我那金戒指，找他干啥呀？哎呦，你先拿给我吧，我有用。有用？嗯。你跟小山要黄啊？哎呦妈！行，你先把戒指拿来，快。你要是给老牛家推彩礼，我就啥说也没有。你要是拿钱干别的，那可不行。哎，我远处里听人家说，你用老牛家的彩礼钱。买了他家的一头奶牛，有这事儿吗？那奶牛有病，不得我买啊？那牛有没有病跟你有什么相干呢？妈，我是咱们村养牛协会推举的检疫员。小山家新买的那两头奶牛已经查出有严重的促童血症，那挤出的奶都是有毒的，这要让城里人喝了，还不得出大事儿啊？那牛大叔又不听劝，非要把牛拉到牛市上去卖。哎，你说这要是卖到外村？一旦出了问题，那影响可不大了。那你就花钱买牛啊！我可告诉你，你爹在世的时候，为了治病，花钱可拉了不少机会。那钱，可是老牛家给你买的嫁妆钱。日后你结婚，拿啥买嫁妆啊？你不嫌丢人，我还要脸呢。到了结婚的时候，你自己夹着包去吧，我可没脸送你。行，你别再说了，快快快，戒指，戒指。傻丫头，真要卖牛去啊？那眼珠子咋全都红了呢？你是不是得红眼病了？先看看眼睛吧。我不是得红眼病，我是得黑眼病了，让你那宝贝儿子给气的。
不知好歹的老东西，你就折腾吧你，折腾瞎你一双狗眼睛就好了。不会说一句人话。舅，哎呀，干啥来了？舅啊。演。今天帮我演出二人转呗。演二人转？咋演呢？爹，那这牛咋整啊？卖了，卖。别折腾了，你说把你折腾的，不卖行吗？来家当老爷子养着啊。青母，放啥兔子愣啊？还不麻溜接起？哎呀，原来是你这么个缺德玩意儿，把那老脸捂得那么严，我还寻你卖假药呢。秀媛，他大舅来了，咋不说话呢？大脑袋，还真别说，你穿这一身白大褂，人模狗样的，还真像个大夫。我那儿不行叫大夫，应该叫兽医。兽医不也大夫？只不过成天跟牲口打交道，那我今儿就跟你打交道来了。你不应该是牲口吧？啊，你是牲口就行了。哎呀呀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俩可别狗咬狗了。哎呀，大舅啊，你昨晚上我爹就跟我说了，今天早上一定要让我领着牛去你们兽医站让你检查检查。你瞅瞅，大舅还过来了，那瞎掰吧。哎，大舅子，我给这头牛检查检查，你不会介意吧？啊，既然来了，就别整景了。那牛在那边放着呢，愿意看你就看看吧。那我们可献丑了，啊，严兽医，测吧。是。真怪了，这牛肚子里咋有个金属环啊？啥环啊？那啥环啊？哎，来来来，我看看。我看看，我看看，对，大舅，你看啊，这么大，这么大，从形状上看，跟戒指差不多。我说大舅子，你是不是给这头母牛上解玉环了？哎，净瞎扯，那奶牛也不用避孕，我上什么解玉环啊？哎，我说你这羊玩意儿。我看着咋不太带劲呢？好使吗？切，这话叫你说的，这是我们畜牧站最先进的仪器，它已经测了上万头牛了啊！你像吧，牛肚子里有铁疙瘩呀、塑料布啥的，那一测就测出来，何况金属环儿。哎，你看那牛肚子里头啊，啊，你看，你看，像个大金溜子。嗯，你看像。还真像个金溜子，你瞅瞅爹。哎呦，还一点一点的往下走呢。我说老头子，你逗我呢？就我这瞎目胡眼的，看大脑袋都像大灯泡似的。我能看着那个牛肚子里有金溜子。你，婶儿啊，啊，你说有没有可能是谁的戒指掉牛槽里让牛吞了？掉牛吞了？啊，这戒指能不能就在这牛肚子里啊？对了，那就是那戒指。哎，我说严寿爷。这牛肚里有金戒指，你敢保证啊？我不但敢保证，我还有法给他弄出来。啊？咋弄啊？我一不开膛，二不破肚，我药物排泄，我给牛打五天针啊，五天以后，我保证这戒指能排出来。这五天要是排不出来呢？猪啊，这牛要排不出金戒指，我赔你一个，我得赔你一头牛。说话算数啊！老站长作证。我作证。他要是到时候不赔，你冲我要，好，行不？哦，你们话都说好了啊！哎，我认了，老婆子。干啥呀？去求纸笔去。求纸笔干啥呀？我得立个字据啊。哎，哎哎，我听说牛大舅家的奶牛肚里出金子了。是。
吃吗？不知道啊。净瞎白活，那牛肚里咋能出金子呢？我白活你干啥呀？你学轰了你？笑啥？因为我听说那小严兽医都打保票立字据了。笑啥呀？含笑。哎，爹，你咋又画日子呢？哎呀呀呀！哎，我上厕所。咋了？肚子疼。肚子？哎，哎，你慢点，爹。有没有跟你去啊？不用不用。上厕所，少过来这套，变戏法去吧！我告诉你，那个牛肚子里金子要是变不出来，哪你也别去。我说大舅子，你是光推碾子不拉磨，纯粹是隔路牲口。光拉磨不推碾子，你更是个隔路牲口。我说，你们都给我注点意啊，眼睛给我睁大大的，啊，眼珠子给我瞪圆圆的，你就把这个大脑袋和严寿他俩给我看住。看他们怎么从这个牛肚里变出金子来啊！你放心吧，表哥。我说严寿医，五天前你跟我叫号，说这个牛肚里要变不出金子来，你赔我一个金溜子，而且还赔一条牛。这话我说的。现在没变出来，你赔我吧。大叔，我们不就在等吗？还等啥呀？还等多长时间呢？啊，别说变出一个金溜子。做都做出一个金溜了，你们往后还拖啥呀？还呀？我说大舅子，你是不是想金子想疯了？啊，那不得一点一点往下走动吗？你再着急，还能用手去抓去？你别给我打那个马虎眼，这都多少天了，少给我玩那个里根扔吧。我说大脑袋，灯泡子不是，我灯泡子大脑袋，是你做的担保，啊，走。找乡政府，找乡长去。哎哎哎，您爹爹爹爹，哎哎，大舅子，你看有啥话在这儿说吧，你上乡里闹这不行，你找乡长评理去。哎，爹，大舅子，我说你还讲不讲理呀？那不还没过五天呢吗？哎，啥？我不讲理，还你不讲理啊？你们无缘无故的骗我，说话还不算数，你得包赔我损失。哎，大舅子，你这可不的，你看爹，这也得别疼着你。哎，哎，不是，我得啥？哎，大舅子。干啥去？干啥？我上厕所。不行，不能去，不能去。这金溜子马上就出来了。出啊！没等他出来，我就出来了。哎哎从嘴里吐着金溜子了！哎呀，快看，快看，从嘴里吐呢！哎，快来看，快来看！哎，大伙快看啊，快看，看看看！哎呀，看一看，这是我丢的那个。啊？不是，你们不是变戏法吧？我们是戏法变人。我真看见了，是刚才排出来的。哎，我大脑袋呀！你还真是瞎猫碰死耗子哈！不是瞎猫碰死耗子，是死耗子碰着瞎猫了。叔啊，叔。叔，你看这啥玩意儿呢？我刚才起牛粪时候捡着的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我说老头子呀，那这个才是我的呢。你看我这有记号，你们看看，这个，这怎么两个金溜子？叔啊，这金溜子不会下崽吧？哦，我明白了。大脑袋，你是真的变戏法啊？背后搞鬼欺骗我呀？大叔，不是给您搞鬼，是替您消灾呢。如果您认为一定是搞鬼的话，那这个搞鬼的人就是曾经惹您生气的张秀妍。啊
你知道你卖掉的那头病奶牛让谁买去了吗？没卖，是秀妍。啊？秀妍呐，是用你们家给她的彩礼钱，买走了你们家那头病奶牛。她为啥买牛啊？啊？五天前呢，她又听说小山妈喂牛的时候，把金溜子弄丢了，她就拿出自己的金溜子，让我做了个扣，变着法的让你们家牛拉金溜子。其实呢，是给你们家那个病牛啊，灌了五天治病的药。大舅子，哎，走，你看看你们家那头牛啊，变没变样？你看，这牛的牙，啊，哦，不黄了，不黄了。那舌头呢？你看看，我不黑了。你再看这牛的眼睛，哦，不红了。再看这牛的毛咋样？哎呀，不焦了。牛大叔，我给你家送牛来了，这头病牛治好了。啊！我说大脑袋呀，你真是聪明的脑袋不长毛啊！喝酒去，走。秀妍呐，给。这什么呀，婶？这是补给你的彩礼钱，这个呀是你的金戒指。秀妍呐。这是咱家的大门钥匙，还有仓房和牛棚的钥匙。从今天开始，咱们家的事儿就你说了算。我这到岁数了，这个脑袋呀也跟不上趟，以后你说干啥就干啥。不是老婆子，你说中不中啊？中，我看你呀早就应该下台了。这事整得明白呀，我赞成。好，好。哎呀，我哪喷呢？